根据我在学校学的知识，中国的广袤领土大多都属于贫有地区，这也是帝国开拓东南亚疆土的原因。可是，根据我在学校学到的知识，中国是最早发现石油的国家之一。早在1800年前，中国的《汉书》就有记载说，高奴县有为水，可燃。到了宋朝的时候， 一个叫沈括的家伙写了本书，正式把这种东西称作石油。田仲兄真是博学多识啊！您大学莫非学的是中华史？我学的是东亚史，在几千年的东亚史中，绝大多数由中国人主导。所以，未来改变历史的就是我们这一代。未来几千年的历史将由我们国家来主导。 为了早日实现大东亚共荣，我们得抓紧时间帮帝国找到石油。哎，我刚才说的高奴县就在这里。看起来离我们不远呢，可这是八路军的地盘啊。这里是盐场，虽然设备简陋，但他们已经采出不少油了。哦。 那我们这一带可能也会出油。我在这里生活了10多年，经常碰到百姓打水打出油来。哦，陆续发现有油的地点，我都标记好了。你看，这些年来我赚的钱都用来购买这些可能出油的地方，如今十有八九已入囊中。好。 田仲兄的前期工作已经做得这么完美了，那在下就尽快开展勘探好了。先不急，等我把两块最重要的地方拿到手，我们再开始。那要到什么时候？用不了多久了。你还没有睡啊？还没有。 小云还没有回来吗？是啊，她最近好像挺忙啊。我给你打盆热水泡泡脚吧。不用了。来，坐下来，我有事情跟你谈。什么事啊？你是不是冬操旧业了？这。 当初你嫁给我的时候，我以为你已经放弃了为军统做事情。现在看来，是我错了，对吗？现在日本特务在于阳城开展活动，我不能坐视不管呐。你们不光是为了打击那些日本特务吧？ 你们是不是对那些黄金也感兴趣啊？因为日本特务也想夺取黄金，所以我们在想方设法组织啊。你是不是把小云也拉进去了？不是，我没有拉他。那为什么？我总觉得他现在，我觉得他不是在帮二环，而是在帮你啊。不是，我真的没有拉他。 君燕，我是不希望你们两个有什么危险，你明白吗？好。君燕，您干嘛老看着我呀？ 我看了你20年了，不能看吗？爹，您肯定有事儿。你君燕阿姨，是不是把你拉进军统了？没有。没有？那你这么卖力气，啊，你是为了二虎是吗？爹。 您糊涂了。
我这么卖力不是为了您吗？您不是也想早日找到黄金吗？你爹啊，也愿意看到那些黄金送到解放区去，我绝不愿意他落到军统手里。哎呦，爹，着什么急啊？等黄金找到了，再说花落谁家嘛。快吃吧。诸位，很快就要开始股权分配了，请各位掌柜的把自己的股权书准备好啊！散会吧。行了，走吧，走吧，一会儿啊，到我那儿坐会儿。走走走，走走走。好，是啊。告辞，告辞。啊，告辞，告辞。周兄，周兄，哦，田老板，啊，你有事啊？给。这是我的股权书啊。对啊。哎呀，不不不不不，田老板呐，说什么我也不能让你这么破费呀！不行不行，周兄不能收。你先拿着，你听我说啊，这个事儿啊，我也有责任。当初令郎到我家中借钱，我一时拿不出那么多，就随口提议他到钱庄抵押借钱，我也没想到他，哎呀，幸亏我有朋友在钱庄。哎呀，田老板，你太仁义了。哎，咱们都是生意人，你为我付出了这么大一笔钱，资金周转方面会不会出什么问题呀？啊，我知道，对于我们生意人来说，资金是非常重要的。你看这样行不行？你看我能不能从其他的方面给你一些补偿啊？周大哥，是这样，你不用替我担心。我呀，也不打算一直行商，近期正打算从事点生产加工方面的事。生产加工？嗯。哦，那你准备干些什么呀？当然是从事盐业加工方面的了。啊，田老板呐。我不瞒你说啊，在咱们渔阳城里面，从事盐业开发和加工的，我是第一人。哦，我不能说我有多么的了不得，但是我有好多建议，都起了关键的作用。那谢谢周大哥，啊，先不着急，我呀，等买了盐坑，再向周大哥讨教。哎呀，你还买什么盐坑啊？我有那么多盐坑呢。你随便挑两个不就行了吗？哎呀，周大哥，我怎么好意思夺人之美呢？哎呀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啊？这样，你说说，你看准了我哪个盐坑，你点我马上给你。啊，我觉得啊，镇北台那片有两个不错。镇北台？哎呀，镇北台那都是老盐坑啊，现在它的产量是越来越低呀。这样，我给你两个新盐坑，好不好？哎，周大哥，此言差矣。像我这样的新人呢，还是开发老矿比较好，更容易上手。哎呀，田老板呐，你说这话还真是有道理。好吧，那两个盐坑，我立马转手给你了。那谢谢周大哥了。哎，这样，你现在就跟我去看一看，随手呢，把转手手续给你办了。好好好，周大哥，那我们现在就去。好。哎，来了，坐。啊，你找我？对，我到你货站找不到你。啊，县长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
是这样的，陆明川已经给二虎下达了找黄金的期限，多久啊？一周。哎呀，时间很紧呢。他说过，如果找不到会怎么样吗？他要把二虎枪毙。 陆明川这个人我了解他说了，真的能做到。看来二虎得离开这里。是啊，那就是说曾云也要离开这里。也好吧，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现在眼下的问题是，我没办法说服二虎离开啊。啊，我明白了，你是想让曾云说服二虎离开这里是吗？ 不过曾云这孩子，我是怕他心存侥幸。这样吧，你告诉他陆明川的秉性，他为了保护二虎，说不定就会有行动了。那也是。好吧，嗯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 高爷，龙泽，你的上级是谁？天柱，小狼。好了，时间不早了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嗯，看好他，是，别让他睡觉。哟，你们。 这是要走啊？审问的怎么样了？不怎么样。怎么样了？这小子太能熬了，从早到晚我连口水都没喝上。你去喝水，我帮你看会儿。哎，那谢谢队长，我去了啊。 队长，看着呢啊，别让他睡觉。是。时候不早了，我也该回去了。行，队长慢走啊。嗯。老实点。陆明川这个人是怎么样的人？ 我和汪虎最清楚，所以现在这种情况，你和二虎一定要尽快离开这里。要不是有汪虎在，二虎都不知道被陆明川整死多少回了。所以啊，你一定要劝服二虎，你们两个尽快到外面去躲一躲。可是他那么倔，我怕我说服不了他。你一定要啊！ 你家二虎。 还没有打听到白文斯的下落吧？还没有。我提醒你啊，期限可已经过半了。义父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会督促二虎的。这白文斯要跑出了渔阳城，黄金我们就再也别想找到了。二虎说过，白文斯还没有离开，应该就在渔阳城周边。那你就抓紧时间找到他，掘地三尺也要把他挖出来。明白。 卑职倒是有一个办法，或许可以让白文斯自投罗网。什么办法？白文斯既然这么重视传宗接代，那我们就把他的三个侄孙子关起来，看他还不现身。好，这倒是个好办法。义父，咱们刚给张义平反，他是被白文斯陷害的，现在又把他的三个孙子抓起来，是不是不太好？妇人之仁。 你当了几天县长，把军人的血性都磨平了，就按运才说的吧。
是，下去吧。坐，谢谢师座。 云彩啊，银元的事你干的不错，都是我应该做的。黄金的事，你还得费点心。我跟你说，你要抢先找的黄金，我会分一部分黄金给你的，把你找黄金损失的全给你补回来。谢谢师座。还有件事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把二虎给我盯紧喽，不能让他给我跑了。 可是还有我姐夫呀，到时候我姐夫一定会袒护他弟弟的。哼，这个好办，我给你开张手令，谁敢阻拦你，你就格杀勿论。怎么回事？ 刚审出点眉目，人就死了。他什么时候不行的？天快亮的时候，他突然抽搐起来。一开始我以为他是装的，给他泼了两瓢凉水，没想到后来情况更加严重了，最后他就死了。除了你，还有谁单独接触过他？除了你们审讯的时候，我出去喝了口水，其他时候我都没有离开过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刚走的时候，周运才来了。 周运才单独接触过他吗？那个时候我出去喝水了。哼，这个时间已经足够了。可是我回来的时候，他还好好的。他是怎么死的？心力衰竭。你们这种神法，就是铁打的汉子也受不了。没想到这个小日本这么不禁折腾。 废物！我爹跟你哥说的有道理，陆明川是心狠手辣的人。反正我不甘心。我也不甘心啊，可是我们不能对陆明川心存侥幸啊。 这样吧，我们还有三天可以再试试。我就知道我劝你，你也不会听。那我们现在就去三千趟。走，快点，快点！周少爷，我求求你，快点走啊！别废话，再说把你也关起来，走，哦对，快点，快点！谁让你们抓这些小孩的？ 这也没办法，路是长了命令，谁敢违抗？再说这也不算抓呀，带他们到县衙待几天，带走。哎，你抓我吧！老头，哎，汪县长好。我跟你说个事儿。 等一下，孩子们来，给他们挑个最干净的牢房。是，如果他们吃不饱饿着，我拿你是吧？那就放心吧，就是把我饿着，也不会饿着他们的。好吧。这些可能储油的地方，已经进入我们的囊中。嗯，严禁军，明天我们就可以开始勘探了。 在下一定会努力加油的，绝不辜负各位的栽培。我们一定要早日为帝国找到石油。好。好痒啊！哥，你帮我挠挠吧。
他们什么时候放我们出去呀？要等他们调查完吧。那他们快点调查完吧。哼。我感觉这一次白文思会现身。周运才这个混蛋，他什么都干得出来，他这次肯定会利用三个小孩让白文思现身。黄金一出，必定会你争我夺。黄金明明是你们的，跟他们哪有什么道理可讲？你放心吧，我跟我哥一定支持你们。这个我们以后再想办法。不过我觉得事情没有那么简单。你什么意思？白文思是个极其聪明的人，他不可能轻易就范。多行不义必自毙，我白文思装神弄鬼，私吞黄金，害人性命，没想到却连累了你们。不过不用担心，孩子们，这一切也在我的预料之中，所有后果都由我一个人来承担。孩子们，你们一定要健健康康的长大，我留给你们的黄金足够你们花几辈子了，我们陆家一定会兴旺发达。是交代，到底是怎么杀的张毅，私吞的黄金？好了，咱们也别绕弯子了。你们不就是要找到黄金的下落吗？别废话，黄金是你拿的吧？藏在哪儿？没错，黄金是我拿的，也可以带你们去取。不过，前提条件是，你们必须先放了我那三个侄孙子。不行，必须先交出黄金，才能放孩子。啊，可以，我答应你。但前提是，必须要在我们监控之下。没问题。不管是真是假，我们明天都要做好准备。我们这几个人怎么能争得过汪虎和周运才呢？汪虎听谁的？听二虎的。那二虎听谁的？我可不好说。二虎他是个有原则的人，而且他要是知道我是军统的话，肯定会翻脸的。你明天先稳住他，然后我会带外围人员去接应。收到情报，黄金即将现身。好，我们正需要大量的资金。明天你带人偷偷的跟踪他们，为了争夺黄金，他们内部会爆发火拼，等他们两败俱伤，你再出手。好，这就叫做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。养兵千日，用兵一时。我好吃好喝的供养你们这么长时间，该是你们出力的时候了。再说，这也是个你们千载难逢的发财机会。一会儿听我的命令，我指哪儿你们打哪儿，如遇阻拦，格杀勿论。是。
你放心吧，义父那边我顶着。这笔黄金一定要交到八路那里。就为了这笔黄金，我师父跟胡连长都牺牲了。不过，还得小心周运才那个混蛋。放心，他这次再敢乱来，我不会饶了他。 你应该把白文思绑起来才对，不然他在半路上耍花招怎么办呀？有二虎在，他能耍什么花招？是啊，再说还有曾云呢嘛，有他们两个在，白文思，我想他不会轻易动手吧？但愿吧。别担心了，哎，再往前不远就该到了。 他们人数不少啊！是啊，他们那么多人，咱们不是他们的对手啊！明白了，他们自己会掀起内讧的。就怕是有人想做渔翁中的渔翁啊！ 他们会是什么人？可能是日本人。可是他们怎么这么快就知道消息了呢？你不是正在找日本人吗？要不要我们去偷袭一下？先不要打草惊蛇了，更何况我们不一定是他们的对手，还是等打起来的时候再找机会偷袭他们。白叔叔。 您跟我爹认识那么多年，您又是看着我长大的，我知道您是个重情重义、宅心仁厚的人，我真的不能相信您会私吞黄金，也不相信您会杀害自己的亲生兄弟啊！世事难料，人心叵测呀。曾姑娘，我劝你还是不要听别人的。我不能理解，您虽然不能说是渔阳的首富，可也是大富大贵之人了，您又不是个奢侈的人。 你要那么多黄金做什么？这几辈子也花不完啊！这就是人性的贪婪之处。有钱的，什么时候说过自己钱多呀？可您并不是个贪婪之人啊，要不然你也不会免费去为那些穷人出诊啊。再坏的人呢，都会有自己的底线。我的底线啊，那就是我的职业道德。职业道德？那您为什么要害张伯伯呢？你们有几十年的交情。 而且，他还是您的亲生兄弟啊！我为什么要害他？是我害了他一辈子啊！从小，我就热衷于各种医学实验，他也热衷做我的忠实观众。由于我的一次失误，害得陆家被大火烧尽，但他却被当成了纵火犯，被逐出了陆家。 那这么说，你私吞黄金是为了张毅？不，是为了我自己。想让自己心里好受一点？可是您这么做值得吗？死了这么多的人，眼下您又不得不把黄金给交出来，而且还会受到惩处啊！哼，受到惩处的不止我一个人吧？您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非常喜欢你们两位年轻人。 我劝你们千万不要趟这趟浑水。黄金一出，血流成河呀！血流成河呀！
什么？你们先进去，高庆，我们去看看。好，走，跟我走。走。走了。真能找地方，哼！为了这个地方，我花了一个星期的时间。是不是两个库工帮你搬运的黄金啊？你本来想给他们点黄金，让他们跑到外地，没想到他们留在渔阳还暴露了，所以你就杀他们灭口，还把尸体塞进张毅的棺材里。跟你的手段比，我还是心慈手软了，不然也不会暴露的。是这儿吗？真的到了。你来，把箱子打开。叫人进来搬，假的。嗯，假的？你敢骗我？小心！不好，出事了！二湖那边好像有危险，这帮狗特务死得差不多了，快去救他们吧！看来他们是中了白云寺的圈套了。小云有危险，我带几个人过去，你们先撤。好，走。走。你们跟我走。走。
你们果然不听劝，但我也不忍心害你们，好好活着吧，去未来。都别动！我知道你的刀比我手快，不过在我倒下的时候，我一样能点着地图。周云才，你个笨蛋，别做傻事！你以为我想这样吗？你以为我傻吗？我看不出来吗？你们个个都想让我死！那你说说，你又想怎么样？好，第一，你们答应我，不准杀我。要杀你，我早杀了。好。第二，你们都得听我的。听你的？哎，你别！你要我们做什么？你说。把所有武器交出来。嗯。现在听我指挥，就转过去，转过去。好，走，往前走。站住！应该就是这儿。你走，往前走。哎，站住！让我先出去。不然，你们把我堵在洞里怎么办？走。看来白叔叔没有骗我们。还没骗，用些破铜烂铁来蒙我们。救命啊！小云，小云，救救我！小云。小云救我！小云救我！小云，小云救我！小云救我！救我！小云，小云救救我！救救我！小云，别管他！我知道你们都是好人，救我是坏人。我要不抓住那三个孩子，你们能找到百文斯吗？哎，小云，小云，我求求你救救我！哎，你，小云，把手给我。来，宗云，你用力。来，曾云，谢谢你，我知道你一定会救我的。你救的是一个杀人魔王。我累了，不想说话。你怎么了？啊？看来你对他还挺有感情啊。什么感情啊？我总不能见死不救吧？你知道吗？你刚才放走的是一个杀人魔王。喂，二虎，没事吧？没事，
我听到很大的爆炸声，还好你们没事。哎，白文斯呢？是不是他又耍花招？他引爆了手雷。这个混蛋！还好你们没事。运财呢？是不是有人舍不得杀他？哎呀，不是，我只是……行了，好了好了，别说了，我明白，先回去再说吧。走。背负了多少烦忧，为几丝浮云。